机场捷运在三重区环河南路的出轨段，因为隔音效果不好，让附近的住户相当的困扰。而平常上班时间不在家还好，可是常常到了睡前还不得安宁，让民众觉得相当的苦恼。只要捷运一出路，就会有很明显的噪音，让附近的住户相当的困扰。而且住在越高楼层的民众感受越深。里长多次向捷运局反映，都没有下文。主要就讲咱这个季节捷运对这个过所有伊的这个防音的设施还阁做无够，所以一寡咱里民大家真反映讲，愈关楼哪会声愈大，咱住较下骹感觉讲较无听，无毋对，关楼这种关楼遮济，主要是感觉讲有需要捷运局佮甲咱斗骹手一下啦，互咱大家在居民大家住了会安尼较顺时。较好安眠的安尼尔。新北市议员李翁月娥为此还特别到其他的捷运站会勘，结果发现如果加了隔音棉，效果似乎比较好，因此要求捷运局重新改善。所以我昨特别要叫咱捷运局长一定要去参考桃捷 S7 站，我有去甲看，伊个毛字型的隔音墙内底阁有隔音棉。然后甲伊的金属结构有关的，这甲介绍有关的啦。所以我希望捷运局我昨有拜托局长1个月来去甲了解了后，修正办法一定要改善。一个遮进步的社区，哪会使一个捷运通车了后，造成百姓遮大的困扰呢？机捷通车之后，附近的住户就常为此所苦。里长也希望捷运局听到他们的心声，找出解决的办法。